身后，妹妹果断和我交换新郎。她说：“穷逼乌鸦族长就留给你了，我要嫁给玄鸟座王妃。”上辈子妹妹嫁给俊美的乌鸦族长，却没想到乌鸦族一穷二白，把她连美的裤衩破了都不敢换新。而我嫁给长相平平无奇的玄鸟后，却成了富贵无边的王妃。凭着她的权势，人人艳羡。妹妹极恨我想尽荣华富贵，用一捧毒药了结了我的性命。看着妹妹无比得意的笑容，我渐渐勾起嘴角。比起贪婪残暴的玄鸟王爷，我更爱痴情又专一的乌鸦族长。我醒过来时，妹妹已经不知道去了哪里。明明我和她都在一个屋子里待嫁，等着夫家来人将我们接走。我怕她惹事，只好忍着不快到外头寻她。寻来寻去，却是在喜轿旁发现了鬼鬼祟祟的孔玉宇。只不过那顶轿子原本是来接我的。我眼唇浅笑，合着她也重生了。我凑过去，故意发出些声响。一只脚已经踏上轿子的妹妹听到后，吓得一头磕在木质边框上，眼见着肿起个大包。我没忍住，扑哧一下乐出了声。妹妹这是做贼心虚。孔玉宇又吓了一跳，你怎么醒了？今天是我成婚的日子，难道我不该醒吗？还是你用惯了砒霜，忘记了迷药是要不了人性命的？说到最后一句时，孔玉宇的身子已经被我逼得狠狠贴在了轿子上。他下意识偏过头，却在一瞬间反应过来，将我推倒在地。我的手撑在地上，擦破了皮，脸颊也被他尖尖的指甲划破。我伸手一抹，满是血渍。孔玉宇居高临下的看着我，你真的以为重生一世还能将我踩在脚下吗？孔芊芊，你做梦！爹娘闻声赶来，第一反应便是将孔玉宇护在身后，大声质问我，孔芊芊，你又怎么欺负你妹妹了？你个做姐姐的能不能大方点，不要什么都和妹妹抢。前世爹娘便是这样偏心，成婚之前本是定好了我的嫁妆一共36台，可在妹妹的撒泼打滚下，被硬生生减成了16台。这也是我嫁进玄鸟族被婆家为难的第一个缘由。我还记得上一世婆婆在众人面前挖苦我，连自己的嫁妆都管不好，活该以后管不住男人。于是在我嫁进玄鸟族1月后，小妾便如流水一般的抬进府，婆婆每每都会用嫁妆来要挟我，你回府要回来一台，我就做主赶走一个小妾。我只能默默苦笑，这嫁妆早就跟着孔玉宇进了门，我如何要得回来？不止如此，孔玉宇还常常借口做客，顺走府中值钱的物品。婆婆不好和乌鸦一族发难，只得将怨气都撒在了我身上。扇耳光、进猪笼、辣椒水灌眼、跪钉板，种种酷刑于我来说都是家常便饭。那时的我身上没有一处完好的皮肤。我回过神，面无表情道，我和他抢什么了？这玄鸟族王妃一位本就是我的。爹娘，女儿想嫁。孔玉宇挡在我身前，抱着爹娘的胳膊撒娇，爹爹，娘亲，玄鸟可是鸟族之长啊，只要嫁给他，女儿就能享清福了。我撇了撇嘴，轻福吗？怕是有命尽没命享。爹娘对视一眼，一起摇了摇头。我添油加醋了一把，妹妹，你看到了吧，这位置是我的，你抢都抢不走。然后我故意笑得万分得意，坐进了玄鸟族的喜轿中。经过孔玉宇时，我还不忘低声讽刺道，前世是我，今世也是我，想当王妃，你做梦。自幼时起，孔玉宇便对我的一切都厌烦，只要我有的，他都要有，并且还要更好。所以只有我一直刺激他，他才能铁了心要嫁给玄鸟族长。也只有这样，我才能让他将我前世经历的种种痛苦都经历一次。孔玉宇气得直跺脚，又哭又闹，爹娘，你们是不是不疼女儿了？这么好的亲事，竟然给他！爹娘支支吾吾都不敢明说，而我则扬声道，好爷，我就是要嫁给玄鸟族长，到时候家财万贯，妹妹你可不要来打秋风哦。女儿不得胡闹。爹爹气急了，生平第一次吼了孔玉宇。他呆愣了一瞬，然后开始脱掉嫁衣。好，爹，既然你不疼女儿了，那女儿死了，你也不要来我坟前祭拜。我依旧幸灾乐祸，妹妹，你死了以后，我会带着你玄鸟姐夫多给你扫扫墓的。娘亲轻呼一声，女儿，你做什么？既然不能成为人上人，那女儿不嫁了。女儿现在就把脸毁掉，然后一头撞死在这喜轿上。许是孔玉宇太过疯魔，爹娘也顾不得我在场，不得不将事实说出。女儿，不是爹娘不疼你，实在是那玄鸟族长并非良人啊。我冷哼一声，他们果然知道，但他们，我的亲生父母，依旧将我亲手推入深渊，不得善终。我想起前世第一次被关进小黑屋时，他们将我绑在冰凉的铁柱上，用烧红的铁钳一根根拔掉我的羽毛。他们丑恶的嘴脸，还有嘴里腥臭的味道，我在重生后的今天好像都能闻到。他们说，你这么丑陋的娘儿，怎么配得上我们族长？把这些羽毛都拔了，再长出来新的，说不定就能变美了呢。我哭喊，我求饶，我不明白白孔雀族里最美丽的我，怎么在他们口中竟成了丑八怪。后来我才懂，致使我被迫遭遇这一切的，不是我的外貌，而是他们打从心底的厌恶。毕竟这些人都是玄鸟族长的亲信，没有他的许可，又怎敢这么折磨我？白色的羽毛带着血渍片片掉落，他们还觉得不够，打蛇打7寸，你说这把雨是不是也得从根源解决？另一个人会意，兜头便灌下一整盆冰水，我的骨头好像都散发着凉气，紧接着便是蚀骨钻心的疼。他们竟在冰水里加了盐巴，剧烈的疼痛让我险些昏厥，可我依旧强撑着最后一丝意志喊着，爹娘，求你们救救芊芊吧。在每一个深夜里，我都向上天祈祷，希望爹娘能早些来救我，可是他们没有。我的出生对于他们而言只是交换利益的工具，他们的女儿永远只有孔玉宇一人。既然如此，今生就陪着他一起下地狱吧。我用力晃晃头，想将那些黑暗都甩走。那头的孔玉宇还在吵，一阵折腾后，爹娘仿佛老了10岁。他们问道，雨儿，你真的想嫁？女儿不要逼
别的，只要荣华富贵。爹爹最终点了点头，还不忘嘱托道：好，以后不管遇到了什么，爹娘都会帮你。孔玉玉如愿以偿上了玄鸟族的喜轿，临走之前，他还不忘回头冲我高傲一笑：孔芊芊，前世你的所有都是我的了，到时候可不要跪下来求我，我不会让给你的。我冲他摆摆手，求之不得，毕竟后悔的只会是他。想到即将嫁给乌鸦族长，我满眼笑意，连脚步都轻快起来。此后的许多年，我的灵魂都盘桓在鸟族上空，也是那时我才知道，所有人都不看好他，偏偏他最争气。下了喜轿，我便看到未来的夫君伸出手将我迎进门。我环顾一周，虽然用心装饰了乌府，可依旧难掩贫苦之色。鸟族自古以彩羽为美，白羽为洁，乌鸦一族通体乌黑，自然被处处排挤。乌童见我打量着他的府邸，有些悻悻地收回了手，道歉，没能给你好的。没等他说完，我便主动拉起他的手，指着外面的嫁妆说道：夫君，我带着金银珠宝来嫁你了，以后定能让你过上好日子。他尴尬的神色缓解了许多，用他的大手包裹住我的，温柔地笑着。好，我也不顾那些礼数，扑进他的怀里。乌爷，求您宠我。他轻轻环着我，像是怕弄碎了珍宝一般宝贝。然后他执起我的手，无比认真地注视着那些细小的伤口，又掏出帕子擦了擦我脸上已经干涸的血渍。乌童喉头滚动，眼里带着莫名的情绪，在家受欺负了，别怕，夫君会替你教训他们。我展颜一笑，好，我记得前世，玄冥他在成婚的半月内，夜夜宿在我房中，只是他每每都瘫软在床上，怒吼着自己的不争气。然后在某一晚，他突然盯住了我，看得我浑身发毛，他的眼中盛满了怒火，冲我吼道：是你，一定是你，孔芊芊，都是你弄坏了我的身体。我那时还不太懂男女情事，只以为真的是我对不起他，只敢瑟缩在被子里，不断地和他道歉。他不满足，竟用麻绳捆住我，然后用满是倒刺的鞭子一边一边打在我身上。白孔雀变成了红孔雀，玄鸟好像也不配在比肩神明。许是感受到我的不对劲，乌童将我抱得更紧了些。怎么了？是不是不太习惯这里？我摇头，闷声道：夫君，半个月后我们上玄凤山好不好？我想见见妹妹，我迫不及待想见到她的惨样子，然后再添上一把火。那天乌童说完会怕我教训欺负过我的人后，他便变得很忙，寅时便起床练武，一直到辰时才结束，而后处理公务，太阳落山才回来。即使这么忙，他也会抽出时间陪我用膳。半个月的时间一晃而过，转眼就到了上玄凤山这一天。妹妹早早就在山下等我，她坐在吧台大轿上，见到我便挂上一副虚荣的表情：姐姐，可叫我好等。是，你下来让我坐会儿，我能等上你半天。我看得清楚，虽然她神情倨傲，但偶尔露出的胳膊上隐隐约约有着亲子的痕迹。看她在这玄鸟府上过得果然不好，我就放心了。孔玉翻了翻白眼，你什么身份也配坐我的轿子？行了，上山吧，到时候让你这土包子见识见识什么叫奢华。他带着自己的一群仆人转头就走，我知道他是铁了心要给我个下马威。乌童拦住我的腰，轻声说道：抓稳了。下一秒，我被他轻轻带起，穿过云层，稳当当的落在了玄凤山顶。孔雀一族自幼便丧失了飞行的能力，这是我第一次体验到飞翔的感觉。我问乌童：你怎么对这里这样熟？他垂下眼眸，不愿多说。以前来过。我没有多问，而是伸出手与乌童十指紧扣，立在山头等孔玉宇上来。他原本悠悠半倚着的身子，在见到我之后，噌的一下直起来。你怎么这么快？我靠在乌童肩膀上，红着脸答：因为我夫君厉害啊。倒是妹妹你怎么没见妹夫来接你？孔玉宇脸色微变，他可是鸟族之长，忙得很。我似懂非懂的点头。哦，原来是忙啊，我还以为是他不喜欢你呢。我们前后脚进了玄鸟族的府邸，里面的确极尽奢华，所见之处皆镶满了黄金。可我知道，这样的奢靡之下，掩藏着已经发烂发臭的玄鸟一族。玄冥他不仅身子不行，能力更加不行。自小娇宠惯了的他，吃不得任何苦头。别看族长一位看起来风光无限，实际熬人的很，光是奏章每日都有成百封。前世我那婆婆还年轻时，尚且有精力替她操持，可随着年纪的增长，愈发力不从心。玄鸟族也渐渐变得空有神鸟的名头，鸟族中大部分族人都不愿再上贡，偏偏他们依旧贪得无厌，见钱眼开。这也是为何他们竟会将主意打在我嫁妆上的缘由。后来越来越多的暴乱，让玄冥头痛欲裂，他只得扣下府中嵌在墙上的黄金，妄图用金钱收买人心。玄冥端坐主座，见到我们后露出不屑的表情，怎么来的这么慢？然后他瞥了一眼乌童，乌鸦飞得这么慢吗？姐夫，你该好好锻炼锻炼了。孔玉宇笑出了声，我也跟着他笑。夫君定是昨晚累到了，也是一夜7次，可不是谁都能行的。我紧接着不害臊地问出来，好妹夫，你和我妹妹也这么能折腾吗？玄冥被戳到了痛处，暗暗咬紧牙关。孔玉宇也十分不满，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？这种闺房情趣也是能直接说得出口的。果然，你俩天生绝配，一个脸黑，一个心黑。他说完了，仍觉得不解气。姐夫，你就是这么教育自己的妻子的？你们乌鸦族就这么没家教吗？我皱了皱鼻子，我和你是一个肚子里生出来的，我没家教，你又算什么？你背地里就是这么骂娘的。孔玉气急
败坏指着我，孔芊芊，你别颠倒黑白。我还想说些什么，被巫童拦住。他缓缓开口，他先是孔芊芊，才是我的妻子。他永远不需要被我教育，因为我永远都会尊重他。倒是你，巫童在玄冥身边坐下。玄族长，你们玄鸟一族的待客之道就是这样的吗？我们怎么了？我接过话茬，刚刚有一点，我倒是忘了提醒你，耽误我们见面时间的不是我夫君，而是你的妻子。是他自己坐着轿子，慢悠悠的上来。可我夫君不同，带着我腾空，瞬间就上来了。所以不行的不是乌鸦，而是你。我的话意味深长，玄冥的脸慢慢变成了猪肝色。他想发作，却在看到巫童的脸色后憋了回去，将浑身怒气撒在了孔玉宇身上，回身赏了他一巴掌。你个废物，你怎么不自己飞上来？白白让人耻笑。孔玉宇捂着脸，低头不言。我好心替他答道：玄族长，你怎么竟然忘了？你娶的可是个不会飞的。巫童浅浅一笑，然后放下茶盏，行与不行，比武大会那天，我和你再比一场便知道了。只是不知道8年前你没赢的那场对局，8年后有没有机会一雪前耻？天色渐渐晚了，我和巫童便想着在玄鸟府上暂住一夜。玄冥吩咐下人准备晚膳，不过一炷香的时间，各种珍馐不要钱一样端上来，差点晃瞎我和巫童的眼。孔玉宇讽刺道：姐姐，乌鸦府里没吃过这么好的饭菜吧？今天多吃些，我那份也让给你了，毕竟我天天吃，早就腻了。玄冥笑了笑，故作云淡风轻的样子炫耀道：这道金丝银虫用的是遍南上好的百日生银虫，一只价值就要几10两。还有这，他慢慢说着，每介绍完一道菜，脸上的不屑就加重1分。我挑眉看他，玄鸟府里的厨子什么时候都能做主味了？玄冥神色更加傲慢，呵呵，小人之言，我不同你逞口舌之快。巫童夹了一筷子细细品着，摇了摇头，便放下筷子只喝茶。玄冥问道：可是吃不习惯？也是，毕竟粗茶淡饭吃得多了，胃口一时间接受不了。孔玉宇捂着嘴咯咯笑：夫君，你可听说那句话，山猪啊，吃不了细糠。巫童淡淡道：的确吃不惯你家的猪粮。神什么猪粮？孔玉宇面露不快，我说的山猪明明是。巫童紧接着便说：毕竟差了我家娘子的手艺108000里。我拉起巫童的手就往外走。夫君，这饭菜太差了，我做给你吃。玄族长，借你家厨房一用。孔玉宇也拉着玄冥：哼，夫君，我们也去看看。你相信我，他肯定是唬人的，在家都没见他进过厨房，还做饭，笑话。我要是能做出来呢？孔玉宇不服：你要是能，那我也能。我惊呼一声：妹妹，你也要进厨房？那我不做了，我认输。夫君，你今晚只能饿着了。孔玉宇咄咄逼人：你怎么怕了？我今天就要和你比一比。我不比。他拽着我进了厨房。不行，你必须比，你输了就要在比武大会那天带着巫童当着众人的面给我们磕头。我要是赢了呢？孔玉宇不信我真的会下厨，他随口敷衍道：你随便定，反正你也赢不了。娘亲可是亲手教过我他做饭的手艺。我点了点头。好，如果我赢了，你抢走的我的那些嫁妆都要统统还回来。我们立字据为证。玄冥和巫童站在一边静静看着。玄冥指着我，他能赢。巫童斜睨他一眼，我家娘子自然是最优秀的，呵呵，蚂蚱配蝗虫真是绝配。巫童轻笑一声，彼此。然后巫童眼中闪过莫名的情绪。玄冥，我们也来比一比，如何？比什么？就比一比这次的比武大会，你究竟能不能赢得了我？若是你赢，我乌鸦一族从此退出鸟族，绝不靠近玄凤山一步。若是你输了，我不会输的。我不知玄冥为何如此笃定，但他眼中的确自信满满。巫童，这次我不会再输了。巫童不理他，只将自己的话说完。若是你输了，我要你鸟族族长一位，那要换一换了。若是你输，自刎谢罪。乌鸦一族，雄性做奴，雌性做妓，100年以后滚出鸟族，再也不要回来。巫童顿了顿，应下了。我和巫童对视一眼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正式开始之前，我让玄冥把今晚的所有饭菜都撤了下去，赏给下人吃。看着那些饭菜都被吃光后，我才同意开始比赛。我将今晚要用的食材都挑了出来，一一洗净切好。时间缓缓流逝，一道道家常菜端上了桌，散发着缕缕香气。再看孔玉宇那边，满头大汗，却也做出了几道成品。他扭头瞪着我：你真的会？我想，我当然会。前世为了讨婆婆欢心，我没少在吃食上下功夫。可这样做的结果就是，我一人担起了厨娘和仆人的工作，混得连个下人都不如。孔玉宇将最后一颗青菜扔在我脸上，孔芊芊，你究竟还隐藏了什么？我将青菜塞进他嘴里，堵住这吵闹声的来源，而后拿好碗筷摆在巫童面前。夫君，饿久了吧？快用饭。玄冥啧了一声，就这东西是能吃的吗？他夹了一口，咂巴咂巴嘴，又夹了一口，而后意犹未尽。我将孔玉宇做的端在他面前，既然是比赛，还要尝尝妹妹的手艺吧。只是玄冥让吃了一口就皱起了眉头，碍于那个字句，他想吐又不敢吐，只能嚼都不嚼，就着茶水囫囵咽下，倒是把自己噎得翻了白眼。玄冥狠狠瞪了一眼孔玉宇，我只当作没看见，问他：玄族长觉得我和妹妹谁的手艺更胜一筹？自然是玉宇。我轻哼一声，将我做的都端了回来。既然如此，就慢慢欣赏妹妹的手艺吧。夫君，你快多吃些。玄冥这下子脸色更难看了，他吃也不是，不吃也不是，偏偏肚子还饿得不争气的叫起来。我眼见着他的脸腾一下红起来，然后咬着牙说：孔玉宇，你跟我过来。我凑在巫童耳边说道：夫君，今晚有好戏看了。吃过饭后，我和巫童在玄鸟府里悠闲地逛着，远处传来瓷器的碎裂声和女子的求饶声。我赶紧拉着巫童过去，走，去凑凑热闹。声音是从玄冥的院内传出来的。
我听见里头扇巴掌的声音，紧接着便是玄冥的咒骂：“你个废物，没有金刚钻，揽什么瓷器活？害得我在他面前丢了脸。你个贱人，你该死！夫君，我错了啊！我今晚就打死你，省得你！”我大声喊了一句：“玄族长，你可得轻点打，过2日比武大会，你的夫人还要出席呢。”里头声音静了一瞬间，下一秒，玄冥踹门而出：“贱人，都是贱人，你找死！”他冲上来想要打我，被巫童4两拨千斤一般轻松制住。孔玉宇跟在他身后出来，头发披散着，浑身上下没有一处好皮肤。我轻轻笑出了声：“妹妹呀，妹妹，与我前世所经历的相比，这不过才是9牛1毛。”玄冥痛呼出声，五官挤在一起，却依旧不松口：“废物，你们都是废物！”巫童戳了戳玄冥头上被揍出的大包：“就你这大废物，还想赢我？巫童，你放肆！你敢这么对我？我放肆不是1天2天了。怎么，你还想你的府里飞满乌鸦屎吗？还是想再被戳成筛子？”巫童把人绑了起来，然后牵着我的手：“娘子，我们去找回你的东西。老夫人这几日不在，于是我们顺利进了他们府上的仓库，将孔玉宇抢走的嫁妆都搬了出来。临走之前，我不忘到他们夫妇面前挖苦道：玄族长，你娶的不是我族里最优秀的孔雀吗？怎么他还比不上我？”玄冥恶狠狠道：“我就应该把你娶回家，慢慢折磨你。”我想起前世他鞭笞我的模样，上去就是一巴掌，就你也配娶我？你这样的垃圾！我偏头看了一眼猪头模样的孔玉宇，说道：“只配得上他。”玄冥不知怎么弄断了绳子，从身后飞扑过来。巫童将我搂在怀里，玄冥便扑了个空，大字形趴在地上半天没有动弹。夫君不会是死了吧？我上去踩了2脚，他轻哼出声：“孔芊芊。”我掏出早就准备好的沾满了苍耳的皮鞭，狠狠向他抽去。小灯，你姑奶奶来了！我知道今晚这是不会善终，像玄冥这样的妈宝鸟，等老夫人回来后是肯定要狠狠告我们一状的。但巫童却说：“怕什么？万事有夫君，我挡在前头。”我笑倒在他怀里，问道：“为何你好像不怕玄冥？或者说他好像有点打怵你？”巫童眼眸暗了暗，失神了一会，才说道：“当年我父亲病重，我母亲刚生下我没多久时，玄冥他爹妻我家无人，找了一群壮汉，将家里洗劫一空。不止如此，他们还我母亲含恨而死，我是吃百家饭长大的。后来在我长大后才知道当年的事，年轻气盛之下冲进玄鸟府，将玄冥胖揍了一顿。长老们虽然不支持，可我们乌鸦一族心齐，于是他们变回原身，跟在我身后将鸟屎甩飞了一整个玄鸟府。”他语气轻松，可我听后却心思沉重。我握住他的手：“夫君，有仇我们一起报。”老夫人来得很快，她命人砸烂了我巫府的门，带着一群佩刀侍卫冲进来。巫童，孔芊芊，滚出来！我打着哈欠：“我家不要佣人，回去吧。”孔芊芊，睁开你的狗眼，好好看看我是谁。我上去就是一嘴巴子：“私闯民宅，我管你是谁，给我泼出去！”打人终归会坏了乌鸦族的名声，于是我让人将这几天存的泔水和粪水通通泼在玄鸟族人的脸上。没错，专往脸上泼，尤其是嘴。老夫人今日为了撑场面，特地穿的昂贵的棉质丝袍，十分吸水，故而她承接的脏水是最多的，黏糊糊的都粘在了身子上。她想骂，但一开口便是冲天的臭气，于是只能干瞪眼，步步后退。她气得面目扭曲，而我躲在屋子里笑得猖狂。等她退到门口时，我出去将字据扔在她面前：“识字吗？识字就自己看，是我的东西就应该归还给我。你今天来又算个什么东西？以后你玄鸟族来一次，我就泼一次，看看是你的嘴更臭，还是我的粪水更臭。”赶走老夫人后没多久，爹娘气冲冲的来了。我叹气，真是坏事成双。老远就听见他们的吼声：“孔芊芊，你怎么死性不改，还要欺负你妹妹？”他们掏出一根沾了血渍的白色羽毛，这是你妹妹寄过来的家信里夹着的证据。你妹妹字字泣血，控诉你对她的恶行。孔芊芊，你怎么这么恶毒？我夫人怎么恶毒了？巫童恰好处理完族中事务，从门外走来，他挡住爹娘不善的视线，冷声道：“咎由自取，和我夫人有何关系？”爹爹唾骂一口：“呸！要不是你们2口子挑唆，那玄冥会生那么大的气，将你妹妹的羽毛都打断了。我想前世我的遭遇比她更惨，我的痛苦是用所有语言形容起来都匮乏的。”他们骂了许久，我和巫童都面无表情地听着。他们骂到嗓子都冒烟了，拿起桌上的茶壶就要往嘴里灌，被我抢先扫到地上打碎。你故意的！我让下人重新倒了一杯水，慢慢品着。这茶不错，给你们可惜了。实在口渴的话，那边有剩的粪水，正好你们喝了还能香香嘴。爹爹还想发作，被娘亲拦下。他给爹爹使了个眼色，爹爹撇了撇嘴，才不情不愿说道：“你的手艺不是很好吗？那就给我们做一顿饭吧。养你这么大，你都没给自己亲爹娘做过饭，嫁进乌鸦族倒是上杆子当厨娘了。”见我不答，娘亲便说：“罢了，我同你之间的母女情分到此为止了，就想吃个散伙饭，难道不行吗？”他装模作样的用帕子拭泪，我一想到明天的比武大会，心下了然，合着在这儿等我呢。巫童点点头，我便将人留下来用了晚饭才走。只是当晚巫府叫了许多医生，但是都垂头丧气的走了。第2日府外挂满了白帆，巫府死人了。乌鸦族的闹剧丝毫影响不到比武大会的进行，鸟类各族都派了族中最勇猛的战士前去参战，两两抽签相互比试，最终胜出者同玄冥挑战，并且玄冥需要赢下3局才能稳坐鸟族之长的位置。我前世一味崇拜玄冥，还以为他有多厉害，其实他每一年的胜出都是用了下贱的手段，要么金钱贿赂，要么干脆用人质要挟。
我想起巫童前些日子同我说的话，心中隐隐得意起来。今年玄冥要失算了。我和巫童打扮低调，隐藏在人群中，暗暗观察着台上的进程。轮到乌鸦族出人上场时，场面寂静下来。乌鸦一族无人参战。玄冥小人得志的表情差点晃瞎我的眼，他提高声音又问了一句：乌鸦一族的战士呢？该不会是怕了吧？底下哄笑声一片，乌鸦那种弱鸡也好意思成为鸟族一员，简直笑掉了大牙。我要是投胎投成了乌鸦呀，早就一头撞死了。就是，又黑又丑，活着怪碍眼的。我默默拉住巫童的手，却发现他只当这些话是耳旁风。我的心中揪痛，究竟是要听过多少恶言，才能做到如今这样云淡风轻？玄冥道：巫童，你可别忘了我们的约定。你真的要做这缩头乌龟，置全族人的性命于不顾吗？玄冥将那晚的约定说出来后，底下的人议论纷纷，他肯定是怕了，说不准现在正躲在哪儿尿裤子呢。这时爹娘开了口，却是来落井下石的。我想他可能是真的来不了了。玄冥明知故问：为何？孔玉宇戴着面纱哭道：夫君，你也知道姐姐总是欺辱我。我将委屈告诉爹娘后，他们想给我做主，于是就去找孔芊芊理论。谁知道他竟那样恶毒，明面上说着自己错了，想留爹娘吃一顿饭，实际是想下赌，堵住他们的嘴呢。爹娘也帮腔道：好在我们经验丰富，觉得不对劲，没有吃。但是我和老婆子是眼睁睁看着他们误食倒地的。今早巫府挂了白，说不定。娘亲小声啜泣，没想到他们竟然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，都是自作自受罢了。玄冥勾起了嘴角，既然这样，我便让你看看今日的胜者究竟花落谁家。巫童现出原身，黑色的羽毛在阳光的照射下呈现出五彩斑斓的样子，是那样的耀眼。我一时间看吃了。乌鸦不丑，丑的是不愿欣赏的他们；乌鸦也不黑，黑的是那些人的眼和心。玄冥愣了一瞬，转头看了几眼爹娘，才问道：巫童，你不是死了吗？我还没死，但你受死吧。一阵风后，玄冥节节败退，最终被巫童一脚踹出擂台外。5局对擂，胜的都是巫童。场面安静下来，谁也不敢出声。我走上台，拿起代表胜利的凤凰金铃，放在巫童手上，按照规矩，夫君，你胜了。不，他没有。玄冥瞪着台下的人，谁敢说他胜了？巫童拍拍手，远处飞来许多鸟，有些人一看到他们，便泪流满面，相拥着哭泣。这些都是玄冥为了要挟众人，强行掳进府里的人质。而巫童早就做好了万全准备，趁着今天这样的场合将人救出，扭转局面。巫童带上那根金铃，众人跪拜，新一任鸟族之长就此诞生。玄冥还在挣扎，不可能，他们怎么会同意？巫童走过去，踩住他的胸口，讥笑道：用金钱收买人心，只有你这没脑子的蠢人才会用，所以我从不屑于这种下作手段。至于你，巫童转头看向孔玉宇，他吓得直接跪下：姐夫，我可什么都没做过呀。妹妹，你不是说我和夫君都被毒死了吗？那毒你知道是从哪儿来的吗？孔玉宇面色惊慌：不知道，我怎么会知道？我笑了笑，那毒里有白矾，过醋水之后，手上会泛出莹莹之色。妹妹，你敢试一试吗？也不管他究竟敢不敢，我直接端来一盆醋水，将他和爹娘的手浸泡在其中，再拿出时，手上已经显现出了其他颜色。我将那水倒在他们头上。你知道今早的白帆是给谁挂的吗？是你们。让我再为你们尽最后一次孝吧，我的好爹娘。死过一回，我是最懂得如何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的。爹娘想将我毒死，我便让人扒开他们的嘴，将毒药尽数灌进去。至于玄冥，早就吓得尿了裤裆，任人宰割。我多看他一眼都觉得恶心，于是和巫童说，既然他这辈子没当过男人，夫君，他死前总要满足一次他才是。巫童温柔地看着我，我家娘子真是善解人意呀。玄冥，你输了，那就像你之前说的那样办吧。雄性为奴，雌性为妓，100年之后滚出玄凤山，永远除族。玄冥还算有点良心，我娘都这么大岁数了，能不能放过她？呵呵，前世那老妖婆没少折磨我，我又怎么能如她所愿？于是我大手一挥，那就送进官营吧。那里的战士们最懂得轻重了。我找来刺激马儿发情的药，也不管剂量，统统塞进玄冥的嘴里，然后让人把他扔进马厩，好好发泄一番。等到人把他抬出来时，他的下半身已经一片模糊，双眼瞪得大大的，有惊恐，也有不甘。至于孔玉宇前世的拔毛酷刑，可是他告诉玄冥的，今生我也要他试一次。我和巫童将他吊起来，闲聊道：夫君，我听说有一种酷刑，将人浸在冰水中数个时辰，在人意识即将消散时，泼一桶热水上去，再生生拔掉羽毛。那时人不会感觉到痛，只会觉得血液缓缓流出。等到觉出痛时，血液已经快要流干了，在之后便是撕心裂肺般的痛苦。巫童点点头，那就这么办。孔玉宇的尖叫声响彻一整夜，只剩下最后一口气。孔芊芊，你不得好死！瞧这人留着最后一口气还要咒我。我拍拍他的脸，将羊羊粉蹭在他身上，不得好死的现在是你，而我会坐上你想要的那个至高无上的位置，长命百岁。羊羊粉进到孔玉宇的伤口里，折磨得他又哭又笑，像有万只蚂蚁在啃噬。最后他不堪折磨，咬舌自尽。巫童挡住我的眼，夫人解气了吗？解气了。他宠溺地刮了刮我的鼻子，走过我们的好日子去。全文完。